汐止的复心理活动中心后面靠近细科路的地方有一块空地，长期以来都没有进行整理，对整体的景观有不小的影响。当地里长不断的争取进行绿美化，只是呢因为是私人土地的关系而无法进行工程规划。最近呢是终于获得了地主的同意了。9号这天早上，市议员廖振良服务处就再度邀请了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。就在汐止复心理活动中心的正后方，有这么一块闲置空间，一直以来没有整理，影响整体景观。再加上现在细科路通了更明显，所以一直以来里长都希望能够进行绿美化。这个是活动中心后面的一个我们复心理唯一的脏乱点，那因为这个是属于私人土地，所以说在我们细科路扩宽以后啊，我就积极的去跟地主商榷啊，希望地主能够无偿的提供给我们管理使用。因为这个平常啊，都是民众会乱丢垃圾啊，然后乱停车，然后整个景观哦，非常的一个不雅观呐、啊。接过那个复心理小里长的陈情说，这边复心理活动中心后面有一块就是私人土地，它的一些当初前面这一条联络道路也是议员争取出来的，前一阵子争取出来的，后面这一块还是属于私人土地，但是它上面的一些市农哦，跟一些都没有绿美化。因为是私人地，迟迟无法进行。不过里长最近拿到了地主的同意书，所以议员廖振良服务处九号上午就再度邀请了市府景观处、公所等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，希望能够整地植栽绿美化。这次啊，我商请那个廖振良议员能够向新北市政府景观处来种植绿美化，因为这个整个地啊还要整地啊，所以景观处那边哦资源比较多哈、哦。也希望说议员那边再极力帮我们争取整个把它整理起来。里长在陈情之下，我们请警官处跟公所今天来进行会勘，请警官处四月中尽量尽快来进行绿美化，让我们这边经过的市民哦，可以说比较市容比较好一点。可以看到，因为没有整理，整个路边就是石头石块，也不平整，影响整体景观。会勘之后，也要求警官处尽快的进行绿美化。记者陈慧玲，汐止采访报道。